车都要被吹走掉了。哇，靠！快点躲车哦，把车倒退一下，躲在大巴车这后面哦。震惊！台风也智商上线，绕过台湾，专攻厦门，背后真相让人脊背发凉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个在日本生活了10多年的老江湖，这些年啊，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。可今天咱要聊的这事儿，真是让我拍案叫绝，又拍案而起。这台风丹纳斯，它可不简单，它简直就是个有脑子的台风。台风精准打击，台湾毫发无损，厦门却地狱模式。各位想想看啊，这台风丹纳斯当初在台湾那边登陆的时候，好歹也是个中台风，结果呢，被台湾那座酷岛神山中央山脉硬生生给刮得七零八落，威力直接打骨折。等他离开台湾的时候，哎呦喂，已经虚弱的像个病秧子，只剩轻台风级别了。按照常理，这股残风余孽到了对岸，顶多就是吹吹灰，淋点小雨，是吧？结果呢，我的老天爷，这个在台湾被削弱到只剩皮毛的丹纳斯，一登陆对岸的厦门，立马变身末日使者，居然能搞出11级阵风。11级啊，朋友们，你们可知道，台湾那边动不动就是17级狂风呼啸而过，人家照样该干嘛干嘛，风雨过后照样升旗。怎么到了对岸，区11级就搞得天崩地裂、鬼哭狼嚎？我就纳闷了，这台风是不是也长眼睛了？他是不是也看不惯某些人天天的派军机军舰围着台湾转悠，搞得周边鸡犬不宁？所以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了，派个台风过去，精准打击，专挑痛处下手。这不是天降正义，是什么？基建狂魔的遮羞布被一阵清风吹得稀巴烂。更荒唐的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明明气象预报早就出来了，台风路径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结果嘞，那些客船照样出航，游客照样出海旅游。这是在演哪一出？把老百姓的命当儿戏吗？我们在日本，台风来之前3天，电视、手机、广播里就铺天盖地的提醒，航班提前取消，铁路提前停运。人家是生命至上，他们是业绩至上。出了事儿，算谁的？反正不会是领导的责任，对吧？最后还不是那些可怜的老百姓辛辛苦苦一辈子的血汗钱，一场风雨就化为乌有。说到这我就来气。你们不是号称基建狂魔吗？不是天天宣传集中力量办大事吗？怎么一个连台风眼都没有的轻度台风，居然能把厦门搞成这副鬼样子？我记得以前在国内，每次下雨必定看海，每次台风必定停电。20-30年过去了，你们的基建狂魔技能怎么只长年龄不长经验？反观台湾，年年被台风光顾，基础设施练得杠杠的，17级狂风都扛得住，这真叫真金不怕火炼，豆腐渣一吹就散啊！这就是报应，嘴炮能挡台风吗？我跟你们说，这就是赤裸裸的报应。天天喊着要武统台湾，天天派飞机军舰去耀武扬威，结果呢，人家台湾风平浪静，倒霉的却是你们自己。这不就是善恶到头终有报，只争来早与来迟吗？本来在台湾已经被削弱的差不多了，按理说到了对岸应该更弱才对，结果硬是给你们来了个回马枪，这不是老天爷在警告是什么？最让我哭笑不得的是，每次出了事，他们的新闻报道都是那个调调。什么在党的坚强领导下取得了伟大胜利，充分体现了社会主义制度的优越性。胜利个鬼啊！房子都吹没了，还胜利？人家台湾遇到更强的台风，也没看谁在那边制度优越来优越去的，人家是实实在在做好防灾工作，老老实实救灾。我在日本住了这么多年，每次台风来之前，政府会发防灾手册，告诉你该准备啥，哪里是避难所，商店会提前备货，确保大家有吃的喝的。建筑物都是按照抗台风标准建的，可是中国呢，房子质量那叫一个惨不忍睹啊！记得前几年我回国探亲，正好赶上台风，那场面简直了，树倒了没人管，电线杆歪了没人修，积水能到膝盖，车都变成船了。最绝的是什么？政府大楼倒是纹丝不动，老百姓的房子却是东倒西歪，这不是明摆着告诉大家，好钢都用在刀背上了吗？感动中国背后是人命的代价，小粉红们，
该醒醒了。说真的，我觉得这次台风就是老天爷的最后通牒。你们天天搞军事演习，天天威胁台湾，结果呢，人家台湾好好的，倒是你们自己遭殃了。这就叫天作孽犹可恕，自作孽不可活啊！要我说，与其整天想着怎么欺负别人，不如好好搞搞自己的基础建设，别一场台风就原形毕露了。我跟你们讲个笑话，前2天我日本朋友问我说，中国不是号称基建狂魔吗？怎么一场台风就落下了？我真是无言以对，人家日本每年那么多台风地震，房子照样好好的，地铁照样准点，你们呢？下个雨都能看海，刮个风就能吹倒喽。这基建狂魔的称号是自己封的吧？最可气的是什么？每次出了事，第一时间不是救灾，而是控制舆论。删帖封号一条龙服务，生怕老百姓说句真话。我在日本，台风过后，媒体会详细报道灾情，政府会检讨哪里做得不好，民众可以自由批评。可是对岸呢，报喜不报忧，明明灾情严重，非要说在党的领导下取得了抗台风的伟大胜利。胜利个鬼啊！老百姓房子都没了，还胜利呢？老天爷在警告，别再嘴炮了。我觉得啊，这次台风真的是老天爷长眼了。你们不是天天说台湾是中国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吗？那好啊，台风也这么认为，所以特意绕到台湾跑去教训你们了。台湾都帮你们挡掉大部分威力了，结果你们还是扛不住，这说明什么？说明你们的基础设施、应急能力、政府效率全都不及格啊！在日本这么多年，我最大的感受就是，一个政府对待天灾的态度，最能看出他是不是真心为民。日本政府再怎么样，至少在防灾救灾上是认真的。每个社区都有防灾演习，每个人都知道避难路线，政府官员出了事是要鞠躬道歉的。可是对岸呢，出了事先甩锅，不是怪美国就是怪台湾，再不行就怪老天爷，反正不会是自己的错。这次厦门的灾情明明就是人祸大于天灾，基础设施不行，预警系统不行，应急措施不行，什么都不行。一个轻度台风就能搞成这样，要是来个超强台风，那还得了？哦，对了，人家可能会说，我们有制度优势，可以集中力量办大事。是啊，集中力量删帖封号确实很厉害，集中力量搞面子工程也很在行。可是集中力量保护老百姓呢？不存在的。我跟你们说实话，每次看到这种新闻，我就庆幸自己在日本。虽然日本也有很多问题，但至少在天灾面前，政府是负责任的，民众是有保障的，不像某些地方嘴上说的天花乱坠，什么以人为本、生命至上，结果呢，台风来了船照开，预警发了没人管，出了事就开始表演感动中国那一套。给那些粉红们一句话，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了。最后我想说的是，台湾的朋友们，你们真的要庆幸啊！虽然天天被骚扰，但至少你们有中央山脉保护，有完善的防灾体系，有负责任的政府。不像对岸，一个被你们削弱的台风都能搞出大新闻，这就是差距啊，朋友们。哦，对了，听说中国大陆的厕所都有门了，真是可喜可贺啊！这样就能继续遥遥领先了。领先个鬼啊！日本的公共厕所不但有门，还有温水冲洗功能呢。你们连有个门就要炫耀半天，这标准也太低了吧！行了，今天聊到这里，希望那些粉红们能够清醒一点，别整天被洗脑，多关心自己的生活，少操心别人家的事。老天爷都看在眼里呢。这次台风就是个警告，再不悔改，下次可能就不是轻台风了。